红庙白庙，红红红的红庙，白白白的白庙，待甲老火流直，听甲心肝窟仔内底。美丽的花蕊，栽伫闽客文化的培底，用天之水灌溉得滋养。厝后栽一丛，夜夜拢清芳。头壳品一蕊，子孙福路传。一蕊夜合的心芳，一蕊春仔花的水。红白得相争，蕊蕊的清芳。西元1832年，前期独眼，红白秋风扫落叶，火射街头的水沟仔倒满色阳。天地变色，阮行兄，阮孤单。分红白过南北，火葬过江埔。迄是阿里港今年足疼的伤痕。